我是月饼，我是汤圆，我是元宵，我是粽子。我们要去找妈妈。走，120，120。这菜地里面怎么长了这么多草呀？哎，前面有个妈妈，我们快过去看看。好，121，121。你们几个在干嘛呢？我们在找妈妈。中秋节吃粽子。Oh, no. 对，中秋节吃汤圆。我觉得啊，中秋节应该吃元宵。不对，都不对。中秋节呀，应该吃月饼。吃月饼？那我是月饼，那你就是我的妈妈了。对呀，你就是我的孩子。我们回家吧。好啊。那我们的妈妈在哪呢？我们再去找一找吧。行。走。121，找妈妈。咦，那里有个妈妈，我去看看。121，妈妈，你是我的妈妈吗？我是端午节。端午节？端午节吃什么呀？哦，端午节是吃粽子。对，端午节要吃粽子。你就是我的孩子，你就是我的妈妈。妈妈，我来帮你煎菜。好。都这么久了，我们什么时候才能找到妈妈呀？我不是跟你一样吗？我也没有找到妈妈呢。那我们进去找找吧。走吧。走，从那边。妈妈，我的孩子怎么还不来找我呀？前面有一个妈妈，那个说不定是我妈妈。妈妈，说不定也是我的呢。妈妈，你是我的妈妈吗？是我的妈妈吧？元宵节应该吃汤圆，你是我的妈妈。怎么可能啊？我是元宵，她是元宵节，所以说肯定是我的妈妈。不对，是我的妈妈。这是我妈妈。我的妈妈，我的妈妈。停！你们两个都别争了，要不我们问问小朋友们吧。好，小朋友们，元宵节到底是元宵的妈妈还是汤圆的妈妈呢？欢迎评论下方哦。